来到西湖拍微电影。中国有西湖，那越南西湖你们看过了没有？现在给大家看看越南的西湖是怎么样的风景啊！给大家看一下越南的西湖风景，这里还有寺庙的，然后西湖很大很大的。这里还有美女 ，Hello 美女。西湖美我也美，西湖美我也美，还有两个大美女 ，Hello 大美女。这里还有很多特产的，在这里卖，很漂亮的，还有鸟。我看看，这个最美，我想送给老板。这个送给老板，这个帽子。你知道这个帽子在中国是什么意思吗？肯定老板，老板很很喜欢，很喜欢的。你确定？好的，那你去找老板去。你说买这个帽子送给老板。方英，那这个帽子多少钱？这个帽子，6万。6万这么便宜？你确定？你确定这个帽子老板喜欢？啊，厉害厉害！我问你的问题就是这个帽子好看吗？好看。那快点去找老板吧，去找老板送给他。对对对，那我们去找老板了。OK。老板，老板，这里送给他，快点。什么？对吧？我有。那就送给你。快点，给他戴上，给他戴上，好不好看？有病吧？这是越南的帽子，没事。对，没事的。你在越南，你要什么？跟越南的风俗一样的。我粉丝最喜欢的是你粉丝一个。问你，问你。粉丝，这里有谁喜欢的？送给你们，一人一个，一人两个也可以。这个帽子很漂亮的。对，这颜色好看，真的是。对。有喜欢的人就是这样。以后的每个人有男朋友，中国男朋友。对，这是中国的，可以吗？很流行的，老板，这个是我买的，你空手呀？你不戴吗？太阳这么大，我不要。为你担心的，太阳这么大，我不喜欢。但是谁喜欢这个帽子的，点点关注，点点赞。我不喜欢了。他不喜欢呀，生气。他不喜欢怎么办？我不要生气了，生气我也不生气，我也不管你。你留给男朋友吧。对，留给男朋友吧。你留给了男朋友。对，给你老公。对对对。OK 吗 ？OK。OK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出发去看拍微电影，然后再看看这边。虾饼，对，这个多少钱一份啊？九万。哦，这个是西湖的特产虾饼，大家可以来试一下啊。还有这个蘸这个酸菜，来，先吃完我们再去拍，试一下看好不好吃。这里面是虾的，外面是那个就是面饼的。吃完了，大家猜猜多少钱？只有两个盘比沙瓶，还有两个碗粥，150万。150万，家人们，这是边边上的东西，千万不要来。我们就吃那点虾饼，还有一个粥，就500块钱。是的，千万不要来。对，不是一般的贵，太贵太贵了。我们又跑到学校来拍视频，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刚刚拍视频的时候懒洋洋，现在拍完了就兴奋了，对吧？啊？为什么？现在我们可以回去了。啊？可以坐空调了。你这个人，刚刚拍电影的时候都要晕倒了。为什么这么激动？因为天气太热了。
天太热了，跟你激动有什么关系？这个你看，二妹，二妹给我做指甲。行，我们现在回家。天太热了，我们拍一会儿，好吧？我们现在回到家了，看拍完电影回来，胖英累不累？我不累，真的，真的。十一点，中午十一点去拍电影不累？太阳很大。喜欢，明天可以卖，明天还可以聚。那明天九点开始了。OK吗？那有点吵。真的是什么？你看今天呢，堂哥还有做奶茶给我们喝。啊，堂哥真好。你想试试一下吗？行，你先给云云和小红倒一杯吧，看看味道怎么样。咸呀。云云，那个珍珠的都是你的吗？怎么可能？珍珠够我喝一杯。喝一杯，一杯子，一杯还是一杯子？一杯，一杯，一杯奶茶。一杯奶茶，这么大，只够你喝一杯。完了。这样喝的。真的是好喝吗？嗯，我觉得这个味道糖哥做还可以。哎，可以。为什么还可以？为什么只是还可以对。不是很好吃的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我也会做奶茶。啊，你也会做奶茶？对，嘉南定我也帮爸爸妈妈做奶茶卖。啊，在南丁也卖奶茶。对，明天做给我们自己尝一下啦。好，那先来，先吃我。明天不要先吃，我要一个底啊，我要一个时间，好不好？你可以先吃，是下辈子啊？哪一天？哪一天？可以是后天吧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是后天？那我要回南丁来东西吗？住南丁拿那个资料来这里啊？这么远？这里，因为这里有啊。这个不好吃。这个不好吃，真的是。可以相信那后天啊，后天说到做到。那后天吧。嗯，后天。明天也回南丁啊，拿着后天，准备了做奶茶给我们喝，然后后天。后天或者大后天也可以吗？说话不算话的人真的是可以呀、啊。方毅不会做饭，但是可以做奶茶。上次仙仙也说他会做饭，然后他给我们做那个黑糖珍珠奶茶糯米饭，这都浪费了我一杯奶茶嘞！你们浪费了我一杯奶茶。我可以不会做，不会做饭，但是我肯定做奶茶很好吃的，很好喝，很好喝的。真的，我看啊，真的是。欣欣，问你一个。问什么？你想不想找项目？想。喝完这个。喝完这个你就肯定。对，香味茶厂，你知道为什么他这么大吗？他在卖奶茶嘞，天天喝嘞。啊，你知道吗？对不对？天天喝奶茶，然后你项目大对，11分。这个人，你要天天喝。对，今天你今天的晚饭就是喝奶茶。别喝不起他的了，看明天我对，然后这个奶是长高的，不要吃饭了。这个呢？啊，这个长屁股。好，拜拜。今天的晚饭要不要喝了？忘了，我想清楚了，我想明白了。想什么？一起买，一起长大，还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？我们不要。你要吗？你要吗？你要吗？你要。他够了，他够了。你还不够哎。我已够了，够用就好，你知道吗？不要那么大，够用就好。男人的，他们喜欢越大越好。你这个人，我懂男
心里做个老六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在这咯。我们今天的去拍了一天了，大家都辛苦了。嗯，然后回家还有堂哥做的奶茶，堂哥也辛苦。谢谢堂哥，谢谢堂哥，谢谢，谢谢我，谢谢云云，谢谢仙仙，谢谢翻译，谢谢所有渣们和粉丝们。对，大家帮忙多多点赞，多多评论哦。好，我们一起努力。